我什么问题啊你？真的是屁嘴啊！怎么了？出山出山吧！慢点走，听到没有？别上我！人心人心六二两比五叫，二十秒支援。开枪！今天二五六。开枪！哎，干嘛？加油！加油！这里！加油！加油！放下！放下！放下！好好讲。假的。北京北京六栋幺五叫。你又打？你要干嘛？宝桥207的报案时间，压下去，快点！啊，直接动工施工，动工施工。有人！大王，你拿枪带我！没错，于今日10:10，接获报案，称有民众乱喷灭火器，遂派起警力前往。未料当事人民众郑姓男子见警方到场。一门便手持瓦斯 BB 枪对准远景，远景上前制止时，过程中当事人证明不断挣扎且徒手挥拳并攻击远景，致本所远景脸部受伤。全案依妨碍公务以及妨碍自由及伤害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。